好吃吗？太浓了哦。这是宝宝精心帮你准备的特浓奶油烤吐司哦。好吧，那你先把它吃完，我下一个我再弄，不会那么浓，好不好？好。上面浓浓的一层奶油。啊？占了三分之一。你说奶都被吸进去了？对啊。好啦，你支持一下啦，宝宝都那么辛苦的弄了，好不好？再吃一口，再吃一口。等你，等你，再吃一口。有没有越吃越吃越好吃？有，我有拍这个呀。有没有越吃越好吃？有没有吃到爸爸妈妈的爱？有吗？有吧？好了，相信有。